本期节目由大人学赞助提供。如果你是一位上班族，一定常有报告的需求，无论是会议上跟老板报告工作进度，去解释客诉的问题是什么，以及你打算怎么处理，或是跟客户提案简报来说明产品价值等。换言之，简报能力其实是我们工作最终展现的方法。而很多人吃亏之处就是工作能力很强，但是不知道怎么跟别人说明清楚，以至于老板不知道你整天忙了什么，又达成了什么结果，甚至功劳还被别人抢去，这可是非常吃亏的一件事。所以呢，我们有一堂专门给上班族的简报课程，内容涵盖了工作说明以及说服听众的各类知识，尤其教你在时间很短的时候，你要怎么快速理解听众，怎么掌握重点，怎么切出架构，并搭配网络的免费资源来优化设计，让你从此上台不紧张，让你的老板能听懂你的工作内容，并让你被各主管记得。欢迎可以透过下方的连结看到这堂课更多的介绍。欢迎你收听大人的 Small Talk， 这是大人学的 Podcast 节目，我是 Brian， 老师好。今天这题我蛮高兴的哈，因为有一个很难得的机会，请到一位我非常欣赏的前辈，他也曾经在职场的路给我过一些指导。然后呢，他常年旅居美国，最近刚好有空回台湾，然后呢，我就赶快邀请他来我们节目跟大家聊聊天。我先在他发声之前，我先给大家一些简单的介绍，我是怎么认识这位前辈的呢？这位前辈他其实是美国一家很有名的工程顾问公司叫 KOA 的董事长。那他在台湾有分公司，然后他分公司的这个主管是我的大学同学。然后有一次在我大学同学的引荐下，我就认识了这位前辈，因为他也是我们工程界的这个非常有名的工程师哈。可是他的历程非常非常特别，他是从小在宜兰长大，在台湾念书，当了工程师之后，然后后来又到美国去读书。可是他的历练跟我们很多人不同。他除了后来自己一路成为公司的高阶主管，甚至成为公司的董事长之外呢，他在美国甚至还参与了这个政治方面的工作，帮很多的这个当地的人民谋福利哈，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经历哈。那今天我也特别请他到节目来陪大家聊聊。那今天的我们访谈的对象呢，就是 KOA 工程顾问的董事长，我们欢迎这个林习志总裁。Hello。Brian 你好。你好，很高兴再见到你。是，又见面了，这是蛮难得的。你这次回来多久啊？我这次回来40天，可是呢，我在那个防疫旅馆就待了15天，所以这刚出关大概只有1个星期左右。只有1个星期而已，还好吗？在防疫旅馆很无聊。这个坦白讲不是不好是因为我这个人是好动的人，要我关在那地方，什么地方都不能去，实在很难过，就闷在里面闷了15天。然后这次顺便提一下这个总裁回到台湾也是因为出了一本书嘛，对不对？对。好，这本书我们待会儿晚点再讲。好，今天本来主要是想听听他的历练。总裁，你一路读书，后来是到美国去念硕士，对不对？对，我是1968年台北工专5年制毕业的。毕业以后呢，当然在金门当了1年的预备军官，回来以后马上就到美国去留学，所以我离开台湾的时候大概只有21岁。21岁，因为我们台北工专可以少念2年的，少几年，对的大学，所以那时候呢，台北工专信誉还不错，所以到美国直接就念硕士。所以我没有学士学位，我只有硕士学位。直接是去美国念硕士，然后念就是土木工程相关。对，土木工程，对。刚好讲到这个留学，其实最近有几个我的学生也问我这个问题哈，就是说这个留学到底推不推荐？因为现在台湾跟以前不太一样，就是很多人其实家里算是有这个经济能力，可是他们在怀疑我出国念了书到底值不值得？你怎么看这个问题？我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因为我公司雇佣很多工程师那华人的工程师呢我也雇佣。现在目前在洛杉矶我公司的工程师呢大概有12个到13个是华人。是。这12、13个都是从中国大陆来的，因
因为在台湾从台湾来的留学生找不到，越来越少。越来越少了。所以这个趋势就是本来台湾现在年轻人去美国的这个意愿也不是很高。对 OK， 那我认为人不能一味的这个停留在一个地方。我觉得还是要到世界去看一看。那世界之大嘛，对不对？所以你看一下，不管是去哪里留学的，美国、日本、欧洲都行。我认为毕业之后呢，还年轻还跑得动的时候，应该到国外呢去看看，多看看一下，对不对？对。我也好奇，就是那时候你在美国念完硕士之后，就直接进入职场。对 ，OK， 是我的一位教授，他是我的贵人，他叫Dr. Bob Smith。他是美国一个很有名的道路的专家，是他给我推荐到一个公司去上班，在 Kansas City， 所以我毕业之后呢，就跟我太太结婚，我就到 Kansas City 去，那是1973年的3月。1973年，刚好是我出生的时候。所以那时候就已经开始在工作了，对，就做工程师。工程师后来做了几年，一直都在同一家公司吗？没有，我在那个公司刚开始是个我跟你讲，我这个老板他的名字叫Jim Booker， 他是个德国人的后裔，对，可是他是在美国出生长大的。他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呢，是在亚洲太平洋打仗，是美国的陆军嘛。后来他战争结束之后呢，他拿了一笔就是美国退伍军人的这个助学金，对，就去念大学，念了大学就出来了。这个人是个非常非常能干、非常有天才的人。怎么有天才呢？这个我们等等再讲。就我去给他应征的那一天呢，我的这个大学的指导教授请我去跟他谈的，我去。他第一件事就问我，他说我叫吉米，他说吉米，我问你一下，你如何在5年之内呢拿到10年的经验？我说我不知道，怎么弄呢？他说很简单，你一天工作16个小时。后来我就跟他做了。我跟他做的前2年，我每天工作16个小时。哇，真的工作16个小时，真正工作16个小时。那他也在那儿陪着我，他不是自己回家去，他也在那个地方。所以这个很有意思的这个人。后来我在他身上学到很多很多的知识。后来他退休了，退休以后呢，我就把他的这方面的这个事业，我就把他接过来，是这么一个回事儿。对，那个时候的人好像比较单纯，就是说，自己学什么就会去做那类的工作，然后就一直钻研嘛。对。那您当年会不会想过说，做土木工程师好像薪水不一定是最高的，然后我这辈子是不是要做这一行，还是我应该去 Wall Street 去闯一闯之类？那时候会这样想，因为现在年轻人常想这些，我到底该走哪条路比较最好？对，那时候的时空的环境跟现在完全不一样。那时候呢，人呢比较怎么说，比较憨直一点，就是我是学这个专业的，那我就从事这个专业。OK， 很少就是说为了多个100块200块钱干什么？现在年轻人跳槽的很厉害，谁给我多一点钱我就跳槽了。对，以前70年代80年代的时候通常你到一个公司上班就打算在那个公司要退休。所以心态不太一样。我也不能说是谁对谁错，是这个时空造成的不同的时空环境。对。所以您在那家公司一直待了多久？待了30年。那我去的时候，这个公司它叫Booker and Willis， 他有2个创始人。这个他 Booker 就是我跟随他的他那时候员工大概有50个人左右，只有大概2个办公室这样子嘛。后来那个我的老板这个 Booker， 他在1978年，他身体撑不住了。你看每天睡觉睡4个小时这样的工作，不太可能身体会撑得住的。所以他1978年他就退休了。退休之后，他的这个业务我就把他接过来了。结果我这个人呢，脑筋稍微活一点，因为我父亲是做生意的，在台湾做生意还做了不小，所以我是有这种做生意做企业的这种血液在里面嘛。
所以我就稍微比较活一点，我们这个公司呢，把它经营的方式改变了一下子。所以后来呢，公司从50个人成长到差不多500个人左右。哇，那500个人在美国大概有14个据点。后来呢，1990年那时候李登辉推行这个6年国建嘛，对，他们邀请我到台湾来去看看这样子。所以是那时候，然后来这个说服我到台湾来加入这个6年国建的这个计划。我说好吧，后来就被骗回来了。所以我在1990年就在台湾成立一个分公司。所以其实是有这一段。所以那我一直很好奇，就是谁找到你？所以他们会去美国调查一些很优秀的台湾人，然后去主动联系，是这样吗？也不是这样，是我们在美国我是创办人之一啦。我们有一个协会叫做，刚开始的时候它叫做北美华人运输协会。有这样的机构。对，后来呢又越来越大了，就把名字改成国际华人运输协会。是。那我们这个团以前每年到台湾来来帮助台湾这个建言台湾的交通建设的这个 recommendation 什么东西每年都回来。那我也回来几次，那就回来之后呢，跟台湾这些官员县长市长就有点接触嘛。那他们就有这个机会的说，你应该来吧，因为在美国干我这一行，干这个工程公司的华人实在不多了，是不多。一般的华人都是当人家的伙计，很少人有自主权、有决定权。他们就来找我，那时候找到我跟另外一个公司，一位叫李贵友先生，他是在 Washington DC，他的公司呢性质跟我不太一样，所以我们两家公司就合并组成一个第三个公司到台湾来就帮助台湾1990年6年国建那个时候，所以已经32年前了。我们公司还在台湾，还在这里奋斗。对，就是这也是因为为什么我们会认识的契机嘛。对，如果你没有在台湾开这个公司，可能我也不会我同学也不会共同认识。对，很有意思。那我在开前1年半，我从美国调了12个人来，那是我最大的一个企业的错误。他们都是洋人，他们来的话，西线带小的，小孩子也来了，太太也来了，我还替他租这个公寓。还有小孩子念美国学校，我要付钱。哇！所以我第1年我就赔了40万美金。我说我这样不行，所以我1年半之后全部把它本地化。是，我从美国调了不少留学生回来，他们想要回来台湾做事，我就把它调回来，这样。所以现在我们这个台北的公司已经没有洋人了。OK， 这样也比较合理，这样比较能永续经营。对。因为其实做工程的这个它也不是一个暴利的事业，对啊，毛利是很低的，对啊，所以也不太可能这样子。这个造桥铺路是为民众服务的行业，对，它利润是很低，因为我自己以前是土木工程师非常了解，工作量其实很重。那真的我们做土木工程师钱也不多，可是我觉得会持续想做这一行最大的优势就是你真的看到哇，这个道路桥梁因为你的努力把不同的城市连接起来，那个成就感超级棒。对，尤其是如果你有儿女的话，你开车经过一条路，你可以跟你儿女说这条路是我设计的。没错，对，很有满足感。没错，真的就是我们就是靠这个支撑下去。像现在我每次坐高铁，我都跟我同事说，这个高铁台中站是我规划。对啊，是啊，对啊，这东西是别人拿不掉的。是啊，而且这东西做完可能就是50年、100年立在那。对，是啊。所以这是跟台湾的一个渊源。那后来在美国因为我们后来知道嘛，现在看其实您的资历不是只有经营一家工程公司，您做了很多很有意思的事情。我是这样子，因为我在 Kansas City 30年了，我在那30年嘛。那做了，后来我当了主管之后，当了大主管之后呢，就这个在社会上呢，就比较也不是影响力了，就是知名度就比较高一点了。那我住在一个城市，这个城市叫做利沃市。这利沃市呢，是个很有意思的城市。它是1948年建市的，它是很狭长的城市，大概只有
一个半英里宽，可是它有9英里长这样子。一个很长的，对，它夹在2个城市之间，就是密苏里州的肯萨斯市，就 Kansas City， 跟肯萨斯州的 Overland Park， 是中间。那这个城市呢，住的都是所谓的叫做 redneck， 红脖子的。我不知道你知道什么叫红脖子，就是非常保守的白人住的地方。redneck。当初呢，他们要建设的时候呢，他把整个城市的范围重新的这个测量了一下，然后呢，把所有的犹太人的房子全部把它排除在城市之外，他不要犹太人住在那城市里面。所以呢，非常非常红脖子的，所以它中间有一条路是东西向的，因为很窄嘛，东西叫95街。这95街呢，只有两个县道，那它通往东边的肯萨斯市呢，大城呢，变成6线道。对，往西边的这个 Overland Park 也是6线道，只有在我们这个城市只有2线道，所以车子开进来之后呢，就堵在那个地方，一定的，对，然后才出去嘛。旁边好多的那个林荫大道树都死掉了，因为一氧化碳太多。哇，这么严重哇！后来我就打电话给这个市长，这个市长叫做 Ken Crippen， 这是1984年的时候。我说 Ken， 我说你这个路要拓宽了。这个 Ken 跟我的回答是，他说Jimmy， 我跟你讲，我们这个城市不希望别人到我们这儿来。在你跟我有生之年，这条路是不会拓宽的。哇！所以我听了之后有点火。尤其我是搞工程的人，对啊，我说这样怎么可以呢？对不对？我就痛下决心，我说我要出来选市议员。好像没有方法了，除非你也对参与，对，所以我就开始在筹划要来选市议员。那时候出来选的时候呢，1985年，我的对手是一个女的，女的，她是那个我们那里一个很大的中学的，叫做母姐会的会长，这就叫母姐会，台湾的母姐会，对，所以她的关系非常好的，非常非常好的那我呢跟她2个人竞选。我们是分区选的，并不是整个城市选的。我那一区第4区后来我就拿了7个脚踏车，一家一家去拜访。支持我的大部分都是天主教徒跟犹太人。OK， 支持我的。后来那时候人家也不会给我政治现金，我是个默默无闻的一个人嘛，钱都是这个选举的钱都自己掏的。就最后呢，选举的时候呢，结果是我得到52%的选票，他得到48%，险胜，对，险胜他，就我就当了议员了。那我们这个城市呢，有8个议员，1个市长，对，市长没有投票权，只有议员有投票权。OK， 美国中西部的法律是这样。那如果市长什么时候可以投票呢？就是议员4-4的时候，他可以投票。僵住的时候，他可以投一个这个叫否决权嘛。那我跟这个市议员全部都打通好了，所以我当选之后呢，那条路在2年之内就被我拓宽了，所以这是我从政的一个动机啊。所以当初其实只是一个工程师的魂，觉得你这个没有道理，为什么要这样子搞，对不对？对，所以而且我那个城市现在的目前大概应该有6-7万人吧。那时候几乎99%是白人。对，中国人大概华人我们叫华人，有在那里好几代的，还有像我这样，那凑起来大概不到50家人。对呀，所以在那地方能够选举的话，不能靠华人来支持，是绝对当选不上。对，那您当时策略是什么？你怎么让那些支持者投票给你？我是觉得美国人虽然有些人认为美国人这个非常怎么讲对这个我觉得种族有排斥什么，我认为尤其是白领阶级白领阶级应该是非常非常这个中立的白领阶级。你跟他讲你的 issue， 你的这个政见再加上因为我是工程师这个工程师这个职业虽然钱赚的不多，可是在美国是个很受尊敬的职业。对，他认为工程师你的脑筋一定很聪明，要不然你当不了工程师。对，所以我就强调我是个工程师。OK， 那就讲到我们的道路什么地方什么东西，所以得到不少人的认同。那第一次选上以后，第2次就简单了，在利物市当了4届。
我到第4届的时候，有3个人来选了，我的得票率是92%。对，到后来因为第4届完了之后，我事业太忙了，那时候我常常跑中国大陆，跑的那时候中国大陆要建设高速公路嘛，向世界银行贷款，贷了很多钱，就找我们去帮忙。我那时候忙的有时候从 Kansas City 1个星期到中国大陆去2次，1个星期去2次。哇，这个也 unbelievable。后来就没办法，我就第4届之后我就不选了，我说我实在没有时间，就谢幕了。因为当时你已经在经营这个公司了，还有那么多案子要做，所以当这个议员真的其实对你来说就是一个算是一个志业，希望这个城市更合理的去建设。对啊，因为也没有钱，我们没有钱拿的，议员连一点基本的公务费都没有。对，所以有人打电话来骂我说你有什么好抱怨的？我又不收你的钱。是真的。对，那而且时间花很多，所以蛮有意思的。后来我当了议员之后呢，美国有一个叫做市政官员协会，是全国的。每年在华盛顿召开年会啊，这样子召开2次。后来我们发现，我去的时候，还是有看到东方人的市议员啊、市长在那儿，就我们在一起聊天，大部分是从夏威夷来的，都是华人跟日本人的第二代。后来我们就说，我们干脆就组织一个分会好了，这个美国市政官员学会下面的一个分会，我们叫做 APAMO 亚裔官员协会，我们会员有56个。对，我是其中的有创始会员之一。对 ，OK。那时候还有一位华人，我不知道你们记不记得，那时候洛杉矶的一个市议员后来出来选市长，没有选上，叫胡绍基。Michael Wu。对 ，Michael Wu， 对，他也是创始会员之一。他也是一个。对，蛮有意思的，蛮有意思。所以感觉听你这样讲，我其实也听其他几个在美国的朋友讲过，他说美国其实真的就是你在那边可以体会到真正的民主精神，也就是说我们大家自己要为自己的权益发声，然后自己要去找志同道合的人一起为自己的权益去争取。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这样的国家。对，而且我最重要的是美国人民主社会的自由是以不伤害别人的自由为自由。对，跟台湾有点不一样。是。我自己在美国读书的时候，我也经历了过几次，就觉得跟我们从小在台湾长大的人想法有点不太一样。比方说，像那时候我们在学校上课，然后有一个教授，大家觉得他教的不好。那通常在台湾遇到这种事情，学生们比较不会去讲什么，觉得他都是教授嘛。那我那时候就发现，美国的学生他会串联起来，就是有一个人就问大家说，你们觉得这老师教的怎么样？然后问大家觉得这老师哪里需要改进。对，然后他们就真的写了一份报告，就跑去找校长，然后希望校长帮忙把这个老师换掉，或者是去改进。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哇，你们很猛，就是因为他们，然后而且我觉得发现，我当时心里想说，你这大逆不道怎么可以对老师这样子？而且这个老师也算认真，他只是教的方法比较沉闷然后呢，可是我后来跟这几个带头同学聊，我发现他们的感觉不是说什么他们的脑中想的不是什么尊师重道这种事情，他们想的是我们来上学，我们是学生，我们就应该享受我们的权益。对，这个我上了那么多课，其他老师都教得很好，可这个老师的教法需要改善，我们就应该反映出来，让学校去改进。结果后来我也发现校长真的很认真处理这个事情，然后也请这个老师来开会，跟我们一起讨论。最后他的教学方法真的就大幅度改了。然后这整个一个过程，我发现原来是这样子。对，现在还甚至在学习结束之后，老师要发那个评分的评鉴单给学生来填，这样也做以后的参考。对，台湾现在也开始慢慢往这个方向走，这样很好啊。对，确实是，跟我们的传统的文化确实是不太一样。对，我这个从政还有一个就是顺便提一下，就是后来搬到加州去了嘛。2002年搬到加州去，因为认为在一个公司待久了，当老板当头当太久了，有时候呢没有办法
有新的这个概念，新的这个知识，这样应该要走路啊，让年轻人来接手，所以我就放了以后我就搬到加州去，因为我母亲那时候住在洛杉矶，跟她见面的机会很少，我说应该去看看他们，去了以后呢，正好有另外一个公司叫 KOA， 那 KOA 呢就来找我，后来我又做了他们的董事长跟总裁，把那个公司又把它稍微整顿一下，把它扩张一下。那在2017年，对，他们的我住在那个城市叫Diamond Bar，就是钻石巴士。钻石巴士呢，他的市长跟我蛮熟的，正好有一个市议员呢，他又选上了州议员，就是省议员，所以他这个缺要放下来。他问我说：“你有没有兴趣来当我市议员？”我说：“好吧。”他说：“我知道你在 Kansas 经验很丰富。”我说：“好吧。”所以我又重振了一下子，又去Diamond Bar当市议员，就去Diamond Bar当市议员。那个加州的市政的政治的体系跟美国中部完全不一样。他一个城市只有5个市议员，那市长是轮流干的，就你每年投票，今年我投你，明年要投别人，轮流干，所以是议员轮流当市长，对，市长并不是民选的，所以间接的民选的，所以我认为市长完全是一个象征型的人物了，没有什么很大的权力，所以我就好了，我就干了，所以我在Diamond Bar又当了4年的市议员，然后当了1年的市长，2008年我就当了市长。对，那加州凭良心讲，加州的政治跟这个 Kansas 我真的讲我的经验呢 ，Kansas 政治不太一样。Kansas 的政治比较有 substance 就是比较有质量。对，加州的政治完全是 showmanship 表演的。政治秀就是你要想要连任嘛，就多表现一下这样子，很空。所以我对加州的政治我非常失望。所以一届我就没什么好干的。他比较少做实事的，就是完全是修门，就是而且那个地方人种复杂，什么样的人都有嘛所以每一个种族的这个政治的理念完全不一样。那中西部的话是比较很中肯的，因为他种族比较统一，而且他们这些人世代住在这里，他只在意你为我们这个家乡做什么事，对不对？所以这是我从政的2个经验。不过在加州当议员也不错，这个 power 很大。这个比方说像什么样的 power？ 就是他们这个警察啦什么东西都很怕议员。我不知道台湾会不会这样子。是，那甚至连我太太有时开车超车，警察也抓到，那拿驾驶执照一看，是 Lin。他说：“你是不是 Councilman Lin 的太太？”我太太说：“是。”他说：“你以后开车小心一点，不要超车。”就把他放走了。我说：“嘎，这个东西要被别人拿出来讲话，我这个糟糕。是，可是他自己表示，就是从这里面可以看到，对。所以他们还是所以说这个 power 还有很多事情的，在 Kansas 是不会发生这种事情的。所以一直到您在这个 Diamond Bar 当议员、当市长的时候，您都还在经营这个工程的事业。对，对，因为这个唯一的这个就是美国这个对这个 conflict of interest 利害冲突，他非常小心的，所以我当从政的时候都要写那个。就契结书写得很清楚，那你把所有的财产什么都要列出来，甚至于比如说我有微软的股票，举个例子，对，如果微软有什么事情要在市政府讨论的话，我就要避开，因为你是微软的股东，对，都不行，像连这个东西，所以他这方面倒是做得非常彻底，所以像我公司的话就没办法在Diamond Bar包工程要避开这个利益回避。对，原来Diamond Bar是我公司的大主顾后来我去当市议员之后呢，把所有的合约全部就是取消掉。对，哇，这个很不划算。如果纯粹就经济利益是很不划算，很不划算。还好我的公司有业主，大概有将近200个业主，就差一个还可以生存。是，原来如此。我这边也想帮
其他的，因为我们很多的听众是差不多30岁上下上班族，对，然后其中有不少他的背景也是工程师。我想听听看总裁可不可以给大家一些建议，就是说大部分在台湾上班，我们心里想的职涯发展其实都很单一啊，就是我认真工作啊，这个该加班的加班，这个可是这几年大家要说你除了 work smart 啊，更会比 work hard 要更重要。就是您在上班，这刚刚您轻描淡写啊，做工程师很认真，一天工作16小时，30年之后你就成为一个 leader。可是这个过程其实没那么简单，对不对？有没有一些建议？就是我是一个白领上班族，对，我要怎么样可以把工作做得更好，然后让我的职涯有更多的发展性？对对，这个任何企业，不管是高科技也好，或者是开杂货店也好，不是杂货店这个不一样任何企业啊，一般的经营都有三个要素：市场、财务跟人事。是，对。所以你如果要在一个公司里面要能够突出的话，第一个就是业务。你如果把包工程进来的话，公司就会器重你。OK。再来的话就是你要替公司赚钱，这个财务。财务很重要。是。你如果每天躲在角落只是画图的话，那也可能搞不好你一辈子就要画图，因为你对公司的贡献就那么多了嘛。是。如果你能够带领一个团队说，我这个团队我有15个人，我一年能够替公司赚到500万的这个利润，那你就比较突出，公司就会比较看重你嘛，对不对？那最重要我认为还是业务，算是我的优势吧。我这个人是比较外向的人。美国人有一个俗语，就叫做中文应该叫做见鬼说鬼话，见人说人话。我很会这套不是就是看到什么样的人我就讲什么话这样子。所以你要做业务，你如果把工程拿进来的话呢，你在这个公司的这个机会就比别人多了。可是您刚进入这个领域的时候，您也是一个工程师嘛？对啊，大部分时候也在做设计。您是怎么样慢慢的这个把工作调整到有业务导向？是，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你工作做了几年之后呢？对，如果你做得很好的话，你上司就相信你嘛。对，他相信你之后，他就会偶尔会派你去跟业主接触。你一接触，你跟他聊聊谈谈以后，业主喜欢你呢，动不动他打电话给你上司说，我要找某某人来跟我谈。你的地位就自然而然就巩固起来了呀。这个，而且你一定要做好。对，你公司做不好，你再花言巧语也没有用。所以其实要做好业务，也不是说什么去上个业务课或是念个 MBA， 反而是从工作中有机会接触客户的时候，你就要努力把的事情做好，就建立口碑了嘛。没有错，因为你机会不多。对，你唯一的机会就是说你的上司很这个认同你，让你去参与这个你设计跟你的本分以外的工作。是。现在我们在台湾的公司也是一样这些现在当做业务的做得非常好的，都是从工程师基本的公司开始做起的，一样的道理呀。反而是有一些工程师朋友他会觉得说，我就是做设计的，老板叫他准备个简报或是跟客户开会，他觉得很烦，这浪费我的时间。这是有这种人，有些人工程师本身就是非常憨直的人。是，有些人认为说，我一辈子我就要在电脑上绘图，其他我不做，那是你的选择，那我也没办法，对不对？就是你年终的时候，我奖金多给你一点，都是这样子而已的。那像我们公司目前在台湾有几位历年来我把他招起来当股东的人，都是因为他有另外的不同的贡献。是。我们目前在台湾大概有7位股东，公司的股东都是也是从一步一步走上来的。这样，所以如果对自己的职场有一些不一样的期许，你就应该在不同的面向多去接触，尤其是跟客户跟人就像刚刚总裁讲的，多去聊。对，是这样子。这个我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好久以前的这个事情我记得很清楚。这个我去找一个在芝加哥的郊区有一个城市一个县，这个县政府呢，这个的公务局局长可以这样讲嘛？对，很大牌的。我要去跟他谈业务，我打电话打了十几次，他都不理我。
我后来我有点火了，我就亲自就跑去了，跑到他的办公室外面去。秘书小姐说：“哎，你是谁？”我说：“我是某某，我来见这位局长。”他说：“你有约吗？”我说：“我打电话来，他都不理我啊，这是我就亲自来了。”他说：“他现在在开会，很忙哎。”我说：“没关系，我在外面等。”我就在外面等，等了将近4个钟头。哇！就是这位老兄。门一打开出来，他说你要干嘛？都没有，我只是想来跟你聊聊天啊，给我几分钟的时间吧。他看我一下说：“好吧，进来吧。”我一进去以后，我看他的桌上摆了一个小小的 bonsai， 日本的那个盆栽。我说一个洋人摆个盆栽，这怎么回事？奇怪了。对，我说你是从哪儿来这个盆栽啊？他说啊，我女儿在日本教英文，她送给我了。我正好找一个我们可以一个共同的一个话题，我就跟他开始盖了，盖30分钟，我们两个变成很好的朋友，最后他变成我很好的一个客户，所以你要就像我刚才讲了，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就是要很灵活啦，不要这么死板。对，这个很重要，你要不要把自己局限在一个框架里面，而且我听你讲这个故事，我也感受到，其实你是一个怎么说呢，即知即行的人。你想要做这件事情，你怎么样，你就是会一直往那个方向走，不会轻易放弃。我觉得这个蛮厉害的。哇，年轻的时候比较，现在老了不行了。年轻的时候，你当然就是机会不多嘛，对不对？为什么不去试试看呢？另外我是有个问题自己想问，就是您在美国这个发展那么久了，我们很多时候其实像我自己当年在美国工作，对，你真的问我说有没有种族歧视，我觉得是还好，我从来没有真正顶多是偶尔啦，就是去超级市场买东西，有些人对你很不客气啊，东西丢在就是这种小事有。对。可是我在职场上，因为毕竟都是白领嘛，我是没有明确感受到大家对我们亚洲人有歧视。可是我确实也感受到有一点文化上的怎么说不太容易打入核心，这个我是有感觉，就是我不觉得他们歧视我，可是你会发现这些外国的主管啊，大家在聊天，聊很多东西，其实我们不太了解，对，或是他的想法，或是他们都在聊运动，或是聊一些他们小时候的事情，对，然后久而久之呢，就会觉得有点隔阂，对，因为我后来也是在美国升了主管之后，更有机会跟这些主管聊天，对，我就发现好像有点卡关，对。您当时年轻的时候在美国有没有这种所谓的隔阂感？您是怎么克服？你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对，我的看法是这样，我从来没有感觉到受过歧视。对，因为我去美国比较早一点，21岁就去了。我吸收美国的文化，吸收了很多。我最喜欢的运动是美式足球，一般中国人根本看都不看。我也很喜欢看美式足球。对，美式足球，对，我那个回来台湾以前本来要去看 Super Bowl， 后来我在台湾就没去。对。所以你要融入这个社会，一定要跟他的文化结合。他们讲什么东西，你也可以参与。我有一个朋友，他在纽约，很好的朋友，他呢在纽约的市政府当这个工程师当了一辈子。就有一次我们一起到中国大陆去当那个 consultant， 一起中国政府请我们去嘛。就我们在聊天，我就聊了这个 Michael Jordan， 就他就问我，他说谁是 Michael Jordan？OK， 他连 Michael Jordan 不知道。我说你在美国住了30年了，连 Michael Jordan 你都不知道。我说你怎么融入这个社会？真的。对啊，所以我看法是这样的。其实如果说你能够融入他的社会的话，应该不会受到歧视才对，没有到那么难。对，认同。好，那我知道那个吉米这次回台湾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就是他出了一本书，这本书主要是您的一个回顾，对不对？一个传记。对。为什么会想要出这本书？还有可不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本书一些有意思的地方？是的，叫长岛的故事。对，叫长岛的故事。因为这样子，现在可以算是半退休了，我只是负责重要的决策，公司的这个日常的这个运作就是让别人在弄这样子。总是人总是要找个时间闻路边的花香嘛，不能干一辈子。是smell the roses 哈。所以两年前
的过年我在台湾，中国的疫情开始了，就赶快就回美国去了。一回美国发现这个美国疫情开始之后呢，我们公司上班也都在家里上班，对，没有人去办公室了，那时间就比较闲了，闲一点我就干脆利用这个机会就来写本书吧。那因为每一个人的生命都不一样，每一个人的生命的路途都非常独特，对，所以呢，我想说，也许我写本书啊，可以给后人呢用我的经历啊当个借鉴，就是什么东西比较好，应该做什么东西不应该做这样子。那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呢，写这个书的原因是我在1971年的时候在纽约打工，我当一个很大的一个观光大饭店的一个警卫。那时候还是留学生，是留学生因为那时候我到美国去留学的时候啊，我父亲给我3600块钱，那时候3600块很多了。对，那个时候公务员一个月薪水几千块台币而已。对，第二年的话你自己要赚学费嘛，对不对？第一年花掉就第二年要想办法嘛。那我就跑到纽约跟一个朋友到纽约去打工，就找到这个叫丽都海滩大饭店 Lido Beach Hotel 就当这个警卫，非常高级的饭店。那时候一个晚上呢这个房价是90块美金，90块美金现在听起来不多哈。我那时候我当警卫干了1个星期的薪水是125块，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价钱的这样，都是有钱的犹太人才能够住那个酒店。所以我在那个地方1971年碰到一个事件，因为我当警卫嘛，就我目睹了一个事件让我此生难忘，让我非常非常的激动，所以我想我应该把这个故事呢这个告诸后人。对，所以我就决定要写这个书。这个事件呢发生在纽约的长岛 Long Beach Long Island， 所以我就把我这个传记的名字就叫做长岛的故事。我这本书呢总共有12章，第6章就叫长岛的故事，就是讲这个事件的故事这样子。那我这个人有一个写日记的习惯。难怪我刚刚看你的书，其实好多细节你记得好清楚。我有写日记的习惯，而且呢我喜欢拍照片。你日记写不出来的，想不起来的，看看照片有时候还可以回忆一下。所以我这个传记呢是从宜兰出生长大之后，第1章叫做锦绣的南洋。那我再来就是讲到金门就是我在金门当兵当1年整年的故事。我在金门有2次差一点牺牲的这个机会，就死里逃生的机会。那个时候好像还是跑单打，还在单打双不打那时候。不过我那两次都是被自己的同袍误杀的，没有杀死就是这个大家应该要看看这本书，里面很多非常刺激、精彩、悬疑的故事。对，然后再来就是讲到我回来之后，我就金门回来之后，这个6月我就出国了嘛，我整个的故事。然后我提到我那时候没事干，就第一次买了3本这个英文小说来读。第一本叫《Godfather》。1971年，这个人生实在是很难那个预测。我那本小说看完之后呢，后来那小说不是拍成电影吗？叫 Frank Coppola 拍成电影吗？他在拍第1部的时候，我在场，我替他维持秩序。我那时候是纽约警卫，他就是在长岛拍的，刚好在那里。哇，真妙！我还跟 Frank 聊了一下天，对，很有意思。他就在 hotel 里面，在那个丽都饭店里面拍拍最后的那个。你如果看过那个 Godfather 最后的时候，不是那个 Michael Corleone 派了一些人到一个饭店去杀他的，就是在那个杀他那个 hotel， 就是那个 Lido Beach Hotel 然后你就在那里，我就在那里，真的。所以这个世界很有意思，真有意思。对，所以这个Jimmy不光是在台湾，在美国铺了很多的道路，他人生的道路也很值得参考，蛮有意思。那最后我们节目要接近尾声，可不可以请 Jimmy 最后给我们这些年轻人上班族一些建议，什么样的心态可以让我们的人生更有意思，更多彩多姿？我个人的经验是你如果想做一件事情的话，
你就不要放弃，继续去做。还有一件我认为对我来讲是很重要的事情，不要转换跑道。你转换跑道的话，你就慢人一步了。对，你相信自己的能力，相信自己的判断，说这个是我要做的，就一直做到底，就坚持到底。千万不要轻易的转换跑道。所以这是我的个人的经验，非常清楚的非常清楚有用的这个建议。对，而且钱不是一切。你100年之后你要走的时候，你要问自己一句话：我对这个世界做了一些什么事情？对不对？这个我父亲常常跟我讲说，你再有钱的话，你一天只吃3餐饭嘛，对啊，只睡一个床嘛，是你每天吃3珍海味，你吃了3天你也会腻嘛。对 ，Money is not everything。是，能做出一些真正有益的贡献，我觉得才是人一生中这个最充实的一个回报。对。好，非常谢谢 Jimmy， 今天是蛮难得的啊，他这个难得回台湾，我们还特别请他空出一天来参加我们这个专访。那希望大家喜欢今天这期节目，也许你思考看看，这个前辈的话不一定是我们未来一定会走的路，可是我觉得很值得我们的参考跟思考。好，谢谢 Brian， 谢谢你，很高兴再见到你。相信思考，勇于改变，我们下次见咯，拜拜。